大爷早就拿钱做去了，可能都做好去做好了。走嘛，妈妈带你上去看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甜甜昨天一回家，她不是学校里面老师布置了一个手工作业嘛，她就直接拿给她大爷爷了。在我们家里面，大爸的手工是最好的啊，你还聪明啊，一天。走，我现在上去看哈，走了，那么样了。走，我们去看大爷怎么灯了。啊，老线缝的哦。这就是甜甜他们拿回来的，做那个灯笼，自己画的画。哎呀，你画的啊？哎，还好看嘞。你大爷了，还拿线给你缝。你妈妈不拿胶圈。弄胶圈了没嘛？你胶圈弄得美没？老师就是这样，那你看这是，哎，掉了一个。哦，要缝的四单是不是？这个没缝。你摸了摸了摸了。好了好了，不弄不弄不弄。这他们带你去看，好东西都是放那个大爷了，放在那个破盘子下面。走。那把你刚才动过了。全部摘过了呀！之前我们这里好多冬瓜啊，大爸说全部给它摘了。冬瓜在那边，在那边。这个摘不到，妈妈摘不到。这一圈花是在哪里啊？大分子啊，对不对啊？走，妈妈带你去看冬瓜。燕儿，快过来，慢点哦。啊。几个？有五个。有五个。有五个，我们到时候包两个上去，要不要带？包。哎，摸去摸，摸去摸，你们两个人。然后我们这个冬瓜结的好好呀。啊？咦，这个还大嘞，还撑到那边的。妈妈都包不动了。你们猜一下，这个冬瓜有多重？把那个搬到山上去吃啊！在我们农村就是这点好啊，南瓜、冬瓜这些吃不完的啊！哎，不是那么大，走，板板，咦，好，快去上。手工活还得是大爸啊、哦！在弄。在那个宝宝们哈，怎么？拍起。啊，拍起，拍起。我们家那个大爷去捞的那个宝宝，这个是你发的吗？对。还可以啊，发的几朵小花花。这样还是老的辣啊、哦！大爸不到一个小时就把它弄好了。好漂亮，谢谢大爷爷的，谢谢大爷爷。